不可能的，一次胜利的迷阵对我暗影阁的经营是无效的，你怎么可能在里面杀了秦哲天？哦，原来这迷阵秦哲天不仅早就闯过，而且对他还没有影响。哼，那我们比了个什么？我的意思是秦哲天。哼，可恶，秦哲天是我们暗影阁阁主最钟爱的儿子，你杀了他，你死定了。哼，是吗？曾经说过这些话的人都死了。还有，如果我是你，我就不会在如此大庭广众之下威胁恐吓。真不知道你这暗影阁负责人的位置是怎么坐上来的。你够了，此次三观比试天宝阁全胜，从此之后蓝金楼和暗影阁退出我七十二岛屿吧。你们打得好算盘，说是对付天宝阁，现在倒好，蓝金楼和暗影阁打包来丢人现眼，我不奉陪了，你们好自为之吧。嗯。是个人物啊，爹，很少见你这么夸人，况且他好像伤得也很厉害。傻小子，你要是有他千分之一的智慧，为父也就可以安心了。没受伤，嗨，总要做出点样子让其他人看看吧。你没受伤不早说，还让我扶了你一路。你也太忘恩负义了吧，我可是帮你赢得了整个七十二岛屿的全部交易权。话虽如此，但揽金楼和暗影阁肯定不会轻易放过这等大好油水撤离的。哼，这事简单，你先拿出一大批灵丹灵剑打折销售，宣示天宝阁在七十二岛屿的主权，让所有人看到天宝阁有能力满足七十二岛屿的需求，他们若是想搞小动作，我也不怕他。选你当护卫，真是选对了，你真是有那种让人很安心的感觉。切，别拍我马屁了。行了，我还有事要办，不与你闲聊了。你还是想一想最近的生意，这可是拉拢七十二岛屿之人的绝好机会。哎，你去哪里？去帮你拉客呀。你这个登徒子，有种别跑，我要杀了你。更是怒杀悬空山，可是最后关头却是被万千大世界之中的几位强大存在合力斩杀。小小，我宁愿碰到诛仙土重生的是你，而不是我沐月。你可知道悬空山背后势力为何方势力？我不知晓，只知道是万千大世界的人。你可知道万古血帝？此乃我老祖亲手所创之秘籍，我怎会不知啊。
血衣觉醒你家老祖宗的血脉，之前我传那万古血帝，你可让他专心修炼，万不可让他与别人动手，除非生死。什么？你不用多问，三言两语我也和你解释不清。现在我要将万古血典三层全部传与你，但是记住，除非心腹血家之人，万不可外传，否则必有灭门之灾。记住我的话。啊，我血无情，替血叉岛千年之基业，谢过恩人。用不着客气，我们有共同的敌人，那就是悬空山，我们要同心努力。我现在能帮助你只有这么多，你要铭记，血家在无法和黄天伦岛之时，你万不可暴露实力。万古血典是你们老祖宗的心血，虽然并不完善，但也足以让你们进入到你们老祖宗的境界。到时候我自会来找你，告诉你该如何。我明白了，恩人，你到底是谁？你只要知道我是慕云便可，今日之事你就当没发生过。你从来不认识，他日血叉岛依旧会成为整个三千小世界最强大的存在，而悬空山终将覆灭在慕云手中。多谢前辈。你该喊我一声云老祖的。云老祖？怎么可能？有救了，我们血叉岛有救了。血清这家伙向来是性格暴躁，做事就冲动，不知有没有遭人陷害。青龙、白虎、朱雀、玄武四人又是什么情况？还有我的那位师尊，恐怕现在已经是恨死我了。希望你们不要出事，否则我必定杀向九重天，让他们后悔曾经所做的一切。快醒醒，慕云！你就穿个睡衣之前干嘛？又考验我？说什么呢？快到血叉岛了，本小姐特意起个早，让你陪我去血叉岛逛逛，正好拿下血叉岛的生意。这可是别人从来没有过的特级待遇哦。你离我远点，在船上晃得有点晕。你又不是第一次来，干嘛那么开心啊？因为这是和你第一次来呀。哼，你可别大去我，小心我禽兽起来不是人。不可能的，我第一次引诱你的时候你便无动于心，开始我还不明白，原来你心里装着三个女人，但现在你说说你对我就没有一点动心。算了吧，你感觉我惹的情债还不够多是吗？你倒想得美，你看云尊者正气凛然，乃三千小世界和万千大世界的公认传奇人物，再看看你道貌岸然，就你这种德行想得本小姐青睐，哼哼。那不就是我吗？你算了吧，你哪儿比得上云尊者的十分之一呀？不对不对，百分之一都比不上。哎，好了，马上要去血府谈生意了，你还是回船换身衣裳吧，赶紧收拾一下。俊杰，如果没有念秋岛的话，我血叉岛在72岛屿中排名还能更靠前。这念秋岛一直是个棘手难题，距离我血叉岛足十里的距离，可是此岛却是异常危险，常年诡计满天，存在万年也不见有何宝物。
这念秋岛，我倒是想要去探上一探。不可，这太过危险。要不，我集结血岔岛大军助你。血岛主不必大动干戈，真要有什么危险，你血岔岛再来源也不迟啊。这个，那两位自行定夺。这样胡乱吓人好不好？小心！木鱼，你是属乌鸦的吗？猫小姐。许久不见了，甘邪，停云，宝少主居然还记得我们，真是荣幸啊！告诉我他们的实力。两人都是暗影阁金字牌杀手，甘邪与仙境二重，修炼枯骨刀法；天云三重，修炼锁骨手。哎，现在跑也跑不掉了，眼前放尖点，找到空子就跑。你有多厉害，不过是个辣枪头，那秦哲天还真是个废物，死在你手上丢人。你还在发什么呆呢？不是让你先跑吗？跑啥跑，本阁主要和你并肩战斗。嗨，不是，我是怕误伤到你啊。这人着实古怪，不可轻敌，阵法加持。就这，这么小的阵法还想困到我？我该说你在侮辱我呢，还是太高估自己？好歹我可是天才。过了，他是如何看透这阵法的阵眼的？运气，还是他本就知道这阵法的根结所在？哼，不靠阵法一样杀你！霸王刀，不靠阵法你算个屁！锦衣剑心，好小子，竟然逼我用出天罡之气护体！回招！你怎么会血岔岛的手段？这是万古血典，知道的不少啊。不过我会的多了去了，你才知道多少？他死了，你就是第二个。尹正恩，
正恩。墨鱼，你怎么样？没死。这人又是什么来头？好霸道的力量！幸亏刚才我握着千龙剑抵挡，要换作破虚剑，这点小命就危险了。尹正恩，天明榜第99位，与仙境四重境界，似乎是个散修，他为何要来对付我们？好一个暮云，看来你是一直被忽视，反而是一直在变得强大。哼，听不出这话是在夸我还是在损我？哼，当然是夸你。我对我将要杀的人向来只是夸赞，从不讽刺。你真的让我感到很惊讶和意外。那还真要多谢你看得起我了。他是与仙境四重境界辟谷无师之境，本身肉体和真魂彻底融合，你不可能是他的对手的。还是按照原计划，一会儿我来拖住他，你先走，明白吗？这次可别出什么意外了。我嘘，你傻吗？他们竟然敢在半路截杀我们，就敢对天宝阁出手。现在你不回去，不要天宝阁了。好了，闲聊时间结束。有人要杀你，至于是谁，你去地府问问。来得好，寂灭虚空斩。这就是剑心美，果然强大。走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去追他。我此行的目的就是来杀你，他无所谓。杀我？可惜啊，他走了，再无后顾之忧，岂会留在这里让你杀？跑？看你往哪儿跑！没办法，人手不够，把你献祭给我的宝珠，不就能早点找到暮云了吗？进去分散寻找，一有动静立马报告。是。感受不到他的气息了，这洞里岔路太多，不知走到何处来了。哎呀，好香啊。今天运气好，可以好好吃一顿了。这鼎炉至少是上品圣器的等级，这家伙居然是直接拿来煲汤喝。看够了吗？看好了的话就喝一碗鱼汤然后离开这里吧，这里不是你该待的地方。前辈，我被人追杀逃到此地，打扰前辈不胜抱歉。当你跨入这个洞府时，你该是个死人的，只是二师尊命令过我，说我杀念过重，所以饶你一命。喝碗鱼汤走吧，不喝鱼汤就滚。你的二师尊该不会是人称血尊者的血霄？你的大师尊该不会是人称云尊者的暮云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你是谁？因为我就是你的大师尊暮云呢。
因为我就是你的大师尊慕云呢。混账，你再敢乱说话，要了你小命。要我命？你倒是敢杀我才行啊。你名叫叶秋，当年天云帝国第一大家族叶家人，可惜啊，叶家被三千小世界的悬空山覆灭，你侥幸逃脱，想复仇却实力不济，碰见了一个叫慕云的人，你真心佩服他，想拜他为师。你究竟？慕云的兄弟血霄也想收你为徒，结果你同时拜二人为师。不可能，大师尊修为通天，你才区区与仙境一重，你怎么可能是他？这些事情但凡是活过万年的老狐狸都有可能知道，我不会信你的。哼，当年你为了拜入到我的门下，每天早晨为我铺床，你知道我喜欢靠左睡，所以每次叠放枕头的时候都会调换一下位置，因为你怕会将一边的枕头压下去，两边不平。当年你知道我每次冥想之前都喜欢喝一杯山巅九叶雪莲泡的茶，你不远万里为我采摘。师尊，哼，你不是不信我吗？我还未说完。从未有一刻敢忘记，您终于回来了，师尊。起来吧，好孩子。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万年时间。自从离开三千小世界，我为了尽快到达与仙境十重，所以不断修炼。可是后来二师尊是我心火入魔，将我带入到这山洞内。若是在他或您未允许之下跨出山洞，此生不与我为师徒。我本以为二师尊只是一时气愤，可是这一等便是一万年。没想到小萧一句话便是让你等了万年。这万年斗转星移，物是人非，师尊我一切从头。而小萧，二师尊如何了？二师尊是不是还在怪我呢？大师尊，您和他说两句，或者让他重重罚我。你二师尊再也不会罚你了。血霄他已经陨没了。不可能，不可能。叶秋，快停下，我现在才与仙境一重啊。师尊，是我的错，这二师尊的是谁？悬空山。此生不诛灭悬空山，叶秋誓不为人。诛灭悬空山，做什么白日梦呢？我说怎么跑到这里来，感情是这里有帮手吗？看来你们聊得很开心嘛，连鱼汤都煮好了，正好杀了你们给我补补。哼，你也看到你师尊现在是弱得可怜呢，被追杀也只能跑到这儿。哎呦喂，还师尊呢？小子，你拜师拜我多好啊。师尊，这些人我可以杀吧？自然，难不成你想让他们把我杀了？还真是师徒情深呢。那我杀了你们，就把你们炖在一锅汤里吧。上。对待我师尊说话，语气应该平和些才对。希望你下辈子能学会好好和人说话。
啊，走吧。嗯。万年之后的三千小世界，我师徒二人都是无比陌生，还是要万事小心。今日我让你离开这洞府，同我去看看外面的天地吧。一切全凭师尊安排。万年前，我们便能让这三千小世界为我等变了天地，日月失色。今时今日，依然是能。师尊，我们现在去哪里？哼，有些人想让我死，那我就让他们生不如死。好。宝灵儿，你不要再做无谓的抵抗了。七十二岛屿本就不是你天宝阁该染指的，滚吧！金不易、迎战，没想到你们二人可以无赖到这等地步，三场比试全输，反倒敢打我天宝阁的主意，你们就不怕我爹直接将你们杀了吗？怕，当然怕。只是天宝阁阁主多年未出，是生是死无人得知。你，迎禅，别废话了，杀！实力不讲道义和人情的世界，天下熙熙皆为利来，天下攘攘皆为利往，利益才是打动武者的一切，而实力则是权力。哼，你所相信的慕云此刻在哪里呢？他为何不帮你啊？所以说，感情是最不值钱的，人的实力越高，情也就被看得越淡。陈哲天死在你手中，我们是不会放过你的。宝阁主，你就好好休息吧。作为你的侍卫，面对危险应该是我的事。四打一，四位羽仙境三重的巨头打我一个啊。臭小子，你自己找死的，今日不杀你如何泄我心头之恨？那真是对不起了呀。这是先天罡气，羽仙境二重。不久之前，慕云刚刚跨入到羽仙境一重，这才多久，居然已经是练成了先天罡气。哪怕是天才，至少也要一年时间。可是慕云这速度，太快了吧！来来来，让你们一招，都来打我呀！哼，绝不还手。小子，我看你尾巴都快翘到天上了，那你就死吧！羽仙境二重的先天罡气也顶不住四个羽仙境三重高手的同时进攻啊！慕云，现在不是撞的时候。我是有先天罡气护体，不过不是一道，双重罡气。没错，还让你们打，当我傻是吗？永远不要把你的对手当傻子，当你这么想的时候，你就已经是个傻子了。这个教训四位慢慢领悟吧。你找死。你真的很弱。
你真的很弱。怎么可能？我的琉璃精身却还不如你的先天罡气防御强悍。你们三个也一起上吧。怎么怕了？身为揽金楼和暗影阁的高层，居然如此胆小怕事，看来你们还是不入流啊。慕云，你杀了圣犬门天之娇女雀彩衣、九寒天宫少公主韩天宇，还居然来到了此地。倘若圣犬门和九寒天宫知道你没死，还更进一步，你说他们会如何呀？哼，你说如何？我慕云行事向来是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，人若犯我，我必十倍诛之，向来如此。你可以试试。哦，口气倒是不小啊。哼，慕云，这里不是你放肆的地方。婆罗岛和鬼哭岛愿同我联手，一起对付你。轮无常，天轮岛作为72岛的第一大岛，现在带头做这种事，不是打自己的脸吗？没办法，你这个半路杀出来的艺术动了太多人的利益了。懒小姐，秦少主，此人蛇蝎心肠，万不可留下祸患，还请诸位一起出手，直接将其诛杀。你们以为像这样凑在一起就能杀我吗？你们能不能稍微安分点，动不动就想围杀我，搞得我好像什么大恶人似的。废话，大家一起杀。二位感觉如何呀？两大羽仙境巨头揽金楼和暗影阁的两位二把手，居然被这突然出现的斗笠青年。你们是不是在想如何拉拢他？我看能开出什么价，说不定可以考虑送给你们。师尊，开个玩笑。你放心，他们就算是拿命来换，我也不换。你别动气，动气伤身。揽金楼和暗影阁与天宝阁的争端不关我慕云的事情，可是你们想杀我，那就关我的事了。所以今日你们二人就不必走了。慕云，万事好说，何必动气。
慕云，万事好说，何必动气？暗影阁阁主，秦逆天。哼，杀了小的，老的来了，老的不行，更老的来了是吗？或许谁都想不到，你慕云会走到今日这一步。从中州大陆到三千小世界，你还是那么耀眼。你这是在夸我吗？暗影阁阁主都来了，揽金楼楼主揽胜天就别藏着了吧。揽楼主可以说是三大巨头之中最为神秘和恐怖的一位，可是与这青年交手居然略占下风，这青年到底是谁？两位超级巨头揽金楼和暗影阁看来对今天的事情还是很在意的。你们揽金楼和暗影阁真是无耻至极，甚至不惜让前辈出马来对付我等小辈，要是我爹在这儿就是因为念及堡主的面子，我们才留你这个小丫头一命，可不要得寸进尺。慕云，你的人头可是值一亿中品银金啊。没事吧？一会儿若是开战逃。哼，一个亿的中品灵晶确实是值得暗影阁和揽金楼出手，但那只值我一个人的价，若是还要面对一位强者，这个价还值得吗？不能犹豫，这两个人都帮助天宝阁，必定是我们的敌人。没错，此子现在能够让这等强者依附，未来必定潜力无限，留下他就是个祸患。要杀便来，不杀滚。至圣回体。万年前云尊者血尊的徒弟觉醒的至圣回体。住手，快停手。二位怎么？慕云兄弟误会了，我揽金楼打开门做生意自然是为了利益而来，旁人出了一亿灵晶，我们自然要出手，只是现在一亿中品灵晶确实是少，不值得，此事我会重新考虑。重新安排人来杀我？还是重新让九寒天宫和悬空山出更高的价格？哼，没错，武者世界情分和利益根本没有任何的可比性。九寒天宫明白不值得花费大代价杀你之后，便会罢手，报仇只是面子问题。此事作罢，我等告辞。我等也告辞。我还未到，二位就走了。似乎不太恰当吧？谁？好强大的剑心！爹！爹！冷剑先生的杀戮剑心我等自然是知道，出剑必伤人，我等不敢佯装，我们的人糊涂啊，我等在这里给您赔个不是。自此之后，七十二岛屿的一切我揽金楼和暗影阁绝不参与，保住您和冷先生消消气啊。哼，既然如此，那二位不送了。
可恶的爹爹来得这么慢，这件事情我一定要告诉娘。哎，别别别，这样吧，这天伦岛、婆罗岛、鬼哭岛三岛屿居然想对你下手，我将他们三人杀了，如何？啊！饶命，饶命啊！杀他们干嘛？杀他们有什么好处啊？那既然如此，这七十二岛屿的贸易权就交于你，由你来统一管辖。谁若是胆敢再存一心，我天宝阁定然不让。这可是你说的，爹。哼，你这小机灵鬼啊！好了，咱们有事去房间。没什么，客气了，客气了。穆兄弟天赋超强，果然是人中龙凤，难怪查克灵帝都会亲手对付你。看来堡主知道很多消息啊。天宝阁虽然不是专注于做情报的贩卖，可是一些消息还是知道的。最近，就有劳你陪着灵儿在这七十二岛屿处理一些生意吧。对。啊，应该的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。新一代的天命榜之战即将开始。灵儿，你一定要参加。啊，爹，前几次天命榜之战我都没参加。您不是说那是揽金楼做的生意，我们不参与吗？因为这次与众不同。这次并不是揽金楼举办，而是悬空山。悬空山这次拿出来的奖励很特殊，但凡是能够名列天命榜的天才弟子，皆是可以进入到古龙遗址内。古龙遗址？古龙遗址一句两句说不清楚，只能说是一个与仙境都惧怕的上古秘境。据说此次古龙遗址和九灵夺天碑有关。九灵夺天碑共分九块，我身上的只是其中一块。这玩意儿万年前我根本没听过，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只是我这一块上刻录的不灭血点却是极为珍贵。总之，灵儿啊，所以此次你务必在天命榜之上夺得一席之地，获得一个名额，到时候进入到古龙遗址内探一探那九灵夺天碑的秘密。我就知道您让我做什么事一定是没什么好事。我最近要好好整顿七十二岛屿之上的生意，我需要理清头绪，这件事等我忙完了再说吧。哎，灵儿。此子很有意思，还好他不是我们的敌人。没错，那斗笠青年的至圣鬼体若是全力驱动，我不是对手。哦，哼。哦，鲍小姐，欢迎欢迎欢迎啊。哟，轮岛主，你这脸色变得可够快的呀，昨天还嚷嚷着要杀我呢，现在就欢迎我了。哎呦，哪里敢呢，都是那暗影阁和揽金楼搞的鬼。我七十二岛此次我来即是通知七十二岛与所有生意尽归我天宝阁，你召集七十二岛与所有头领来，有什么事全权与我的贴身护卫交代去。哦，是是是。
哎呦，好无聊啊，我们每天就只能在这海上当钓鱼佬啊，怎么没人来挑事儿了？暮云，你可别乌鸦嘴了，自从上次大战之后，七十二岛屿已经对我天宝阁服服帖帖了，哪里还有人敢来惹事儿呢？钓鱼还可以磨练心性，我们此时需要休养生息，马上悬空山的天命榜争夺战就要开始了，你和灵儿也就要准备启程了。哎，还不如快点开始，这都钓了多少天鱼了。师尊，想喝鱼汤。啊，好的，想喝鱼汤是吧？嗯，那你来守着，钓到鱼咱们就可以喝鱼汤了。啊，哎，不如你先给我讲讲到时候有哪些需要注意的门派势力之类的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嘛。哼，怎么钓不到鱼想来转移话题了？哎，怎么可能，我就是觉得无聊懒得钓而已。其实也没什么，天丹宗的天宇是向来与我天宝阁交好的，偷偷告诉你。问问第一名哪号人物？第一名名叫古飞扬，但没人知道他是谁，只知道十年前他就炼出了九纹圣丹，五年前更是锻造出下品圣器。而且两年前古飞扬再次出现，以终极灵阵击杀一名羽仙境四重的强者，他是集炼丹炼器和阵道于一体的人物，如果遇上要万分小心。哼，这样还有点意思。堡主，最新的消息到了。有消息了，悬空山要开放古龙遗址，所有参与者到悬空山的空城集合，是时候准备出发了。哎，这么去不行，你得先装扮一番，尽量和灵儿看起来像。究竟是谁传什么谣言，说我被许配给暮云了，现在整个三千小世界都知道这事儿了。你们就装扮上一对儿去空城吧，对你们有好处，得先撤了啊。哼，太过分了，贴身侍卫也没有这么贴身的吧？我爹这是写了什么文章？反正你陪我把戏做足，其他的再说。好吧。带你进酒楼。嘿嘿，两位客官，打尖还是住店呢？给我两间客房。哎呀，对不住二位，小店只剩一间房。我就要两间。老夫老妻还要分房睡，真是细心。哎呀，什么老夫老妻啊，一看就是新婚小夫妇，肯定是生活不和谐。一间就一间，现在就住，快点。哎，好的。这不是灵儿吗？天宇，天宇公子幸会啊。